当初你就是在这里和我说分手的。你为什么带我来这儿啊？公主可是真心倾慕于我。那是自然。我也是，我心匪石，不可转也。所以我要向明府正式提亲，明媒正娶公主。太傅，婚姻不是儿戏。我觉得我们还是要慎重考虑一下。 公主不想与我相携到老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既然如此，婚姻与我和公主来讲，就是水到渠成的必经阶段，怎么会是儿戏呢？恕我直言，公主是否对这段感情，还不是很有信心？呃、对我还不放心呢？我，我怎么会对你不放心呢？是我无能。 一直未找到回到大宁之法，也没有能力让公主搬回皇宫居住，所以我只好在这个和公主曾经分开的地方，将我唯一的一颗真心献给公主。你怎么又跪了呀？你先起来吧。公主，请让我把话给说完。 我曾经梦到公主说恨我，刚开始我还有些迷惑，但我现在终于明白了，我之所以会出现在这个世界，应该就是弥补曾经的遗憾。臣恳求公主下嫁。 公主是答应我了。